还是在黄敏浩的实力范围内的。对，这是黄敏浩的教练宋佳文。黄敏浩加油！最后一把失局154。 好的，成了啊，154公斤，黄敏浩是获得了抓举的金牌，对，申林军是获得了银牌啊，恭喜这两名国家队的选手。观众朋友们，稍事休息一下，等会儿来看挺举的比赛。